间沙茶锅已经在三重开了4年，假日没有定位绝对吃不到，平日人少很多。酱料具有香菜煸手炒沙茶很赞，我们点了鸳鸯锅底，沙茶与麻辣，鸭血很好吃，可加价50元再续。清凉古早味红茶是无限供应，配菜上桌啦，芋头贡丸、本土牛杂、大肠头、茼蒿，我最爱的板豆腐。鱼饺不推荐，透抽90元还行。老油条很特别，牛杂与大肠下锅啦。再来试试本土黄牛肉，肉片带有牛油香气，我还蛮喜欢的，只是有点薄。这老油条很扎实呢，搭配麻辣及沙茶汤都好吃。老板刚好在酥炸沙茶锅食材，扁鱼我也是第一次见到，每天熬煮汤头要3个多小时才吃得到美味。三重老灶沙茶汤头一定要来尝尝，很鲜美，推荐给大家。夏天3味食堂，期待您的关注。